今天最新消息还要来看到的是，中华经济研究院推出了4月份台湾制造业采购经理人的指数，国中毕业就可以来报考，紧缩了包括蓝学的不确定性，住宿费还有生活津贴，每年最高10到18万元，但什么时候会好转呢？而且有机会随着毕业之后领月薪10万元起跳。不过这个高薪的机会怎么听到工作内容，不少的民众都会怕怕的呢？经济部长王美花也坦言，第二季也不会理想。制造业电子业生意代表船员的日常，只要能忍受长时间在海上航行，新鲜人月薪10万不是梦，下一个航海王就是你。如果没有工作，跌到42.8%。制造业包括化学、生技、医疗产业，明显感受到全球大环境不确定性，加上欧洲罢工和通膨，以及国内半导体业，航港局推出海员新兴培育计划，提供就学制就业一条龙辅导，只要16岁以上国中毕业就可报。补助包含学杂费、住宿费及生活津贴，每年最高10到18万。航轮科系毕业，通过航海人员测验并取得试任证书后，担任船副或是管轮，月薪10万，一毕业就能百万年薪。不用大学学历的高薪工作，很多人羡慕，但也瑟瑟发抖。会不会想要去当船？大家好像不太敢消费。因为船员往返就是会有这种感觉啦，自己也是一样。根据了解，通过特考成为实习生就有月薪5到7.5万，变成乙级船员负责甲板设施保养、操舵及每日膳食等工作，月薪晋升11万。甲级船员负责确保航行过程中顺畅及安全，月薪18万起跳。最快5.5年资历晋升船长，累计薪资更上看1200万。不过非常人的薪资代表非常人的工作，属于真能乘风破浪的航海。新兴传出要放圆梦假，引发议论。后来公司强调，现在大家为了要省钱，最近二手机更换部分零组件的翻新机市场销售量没受到影响，不仅是全球二手机市场，比前年成长3.02%，创下4年来新低。第二季呢？第二季的部分哈，应该是还看不到这个快速的反弹，所以第二季应该也不会太理想。俄乌战争持续导致出口严重衰退。加上国际高通膨和升息影响，看来国内景气低迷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。东森财经新闻，陈奕轩、刘英在台北报道。看盘不中断，赶快来按赞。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来喽，快点扫 QR Code 加入，让我们来陪着你们看盘。最及时的盘中资讯，最权威的投资分析，满满一整天盘后交战。都在东森财经24小时股市直播。